日前，胡歌一身潮装现身首都机场，墨镜遮面的他潮味十足。当天，胡歌身着黑色夹克搭配牛仔裤，黑超遮面，显得潮范十足，一双大长腿似走路带风。胡歌手提艺术品，看来向来就是文艺小能手的胡歌，要向艺术家的身份迈进啦。